Jelajahi cara baru mendapatkan informasi. Download Metro TV Extend sekarang. 西爪哇省万隆市莫卡万一区的怀民众于国庆节当天举行的系列庆祝活动。 在庆祝我国成立78周年国庆之际，西爪哇省万隆市关心华人社区组织于当天在莫卡哇伊当地的三语学校举行了升旗仪式和跨宗教祈祷活动。除此之外，他们也为当地的退伍军人和杰出的运动员颁奖。爱心华人社区协调员赫尔曼表示，每年的国庆他们都会举行类似的庆祝印尼独立日活动。